我是李新平，我是周伟德。我说啊，西流，你可知今天是啥大日子啊？清明节。端午节。中秋节。情人节。不然是啥？我的生日都还没到。哎呀，谁管你生日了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是教师节嘛。对呀，每年五月十六日是马来西亚的教师节。那教师节有什么活动呢？每年教师节，全体老师及学生会聚集在礼堂，然后三大机构主席及校长致辞，接下来是同学们表演节目。教师节就是老师的节日，那么我们学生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要借着这个日子好好感谢老师。你不觉得董云山老师是多么认真教学？有，认真到每天准备十样功课给我们。你不觉得董云山老师十分细心？是，细心到我多写了一年的错字都被圈出来。你不觉得董云山的老师很辛苦？所以说，教师节当天，我们是不是该好好谢谢老师？那你都如何表达对老师的谢意呢？帮老师做事，送老师小礼物。哎，这太老套了，有新意一点。那送老师自动按摩棒，帮老师按摩按摩。母亲节用过了，创意。那你说说。所以说，以热为师，终身为奴，是以热